许智安过去曾与三位圈内好友组成 The Big Four， 团体成员分别是许智安、张卫健、苏永康及梁汉文。近年来虽然鲜少合体，但四人私下感情一直都非常好。近来许智安的好友苏永康上电台节目受访，谈及好友许智安的出轨事件，他表示许智安是个需要沉淀的人，他后来跟我们 Big Four 说对不起，他告诉对方其实不需要道歉，过去自己也曾因为在台湾发生吸毒事件连累了对方，拖垮两人演唱会票房，但是许智安依旧对他不离不弃，一直在身边扶持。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